请我们所有附近的居民也尽量大家绕道而行，不要强行通过。因为我们的肉眼无法去判定说在下雨的时候到底它的水位有淹了多高，所以好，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我手上的这个画面就是今天早上，因为从昨天凌晨开始这个瞬间的大雨，那从上游冲击下来这些水那导致说我们原本这个路面它是比较低洼的，那因为淹过了这个等于说把整个路面都淹过去。那我们的小朋友这个高一的弟弟，他今天早上呢要去学校上学的时候是骑乘这个电动脚踏车，但是呢因为水太深了，他没有判断出来说迷过去所以他骑过去之后，整个人连人带车的被冲走了。但是还好呢，因为他会游泳，所以自行游上岸。那早上也在爸爸的陪同之下到这个分驻所去做了一个报案的动作。但是呢，因为这个问题已经长期以来好几年了，虽然呢在105年的时候107年的时候有做这个栅栏，但是栅栏它必须要用这个人工手动的部分，所以在这个主管单位可能没有办法及时发现之下呢，可能就会导致说民众可能会误办情事，那强行通过，那造成了一些这个可能连人带车一起被冲走的这样子的事情发生。那目前呢在我们林敏汉，我们包括了李梦玲议员，我们福处这边，还有我们的龙井区公所、沙鹿区公所，以及我们两边的里长，包括斗顶里的里长，还有我们三角里的里长，我们各方都有寻求共识，就是在这个路桥的工程正式发包之前，我们都先将两边的栅栏放下。那请我们所有附近的居民也尽量大家绕道而行，不要强行通过。因为我们的肉眼无法去判定说在下雨的时候到底它的水位有淹了多高，所以为了大家的生命财产安全，拜托大家尽量绕道而行。虽然会造成大家短期间的不方便，但是请大家为了自己的生命财产真的是要保护好自己。那也感谢我们新工处这一次也编列了1300多万的预算，要来做这个等于说跨河道的一个桥梁那在过去不管是立敏，还有我们地方各级民意代表以及我们的里长大家都一直强烈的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路桥那再次感谢我们市府新工处这一次编列1300多万的预算，要来做这个跨河的桥梁。但是在这个正式发包之前，也请民众尽量绕道而行。